哇，第一趟车6点真来了，6:09我们上车了，看多长时间到盘锦北站。对，最后强点地方。盘锦河蟹，哎呦，这红棚子都是卖河蟹的。现在肥了吗？刚开始，快了，中秋节就肥。有这么多卖螃蟹的，这一盘是一家，是不是？甜水大吉，小小的吉，这没有那个田家大吉大哈，甜水，甜水小吉，正好1个小时到这儿哈。正好1个小时。口罩，请主动给好右3。下一站盘锦北站，下车的乘客请提前按铃。这地方好荒凉。啊，没那么多人。挤有挤也没人。啊，这地方太远了，他没有那个田家那个方便。对，感谢您。田家好的工作人员，请携带好随身物品。就是在这头走。盘锦北站，盘锦北站这个车票老便宜了，47块钱就到沈阳了。我们今天坐沈阳的飞机到昆明，下午的飞机，这家伙这么早就折腾来了。我们现在到这儿是7点钟，8:04的火车。这小门儿还没这么早来过盘锦北站呢，也有人了哈。到哪儿？2024年9月4号，检票了啊！沈阳方向。哎呀妈，秋天的感觉了。他这个车站修的太老了，还是当年的模样。最早的快速铁路。对，最开始咱们坐这个动车就得上这儿来坐。中国第1条快速。比我第1条。瞬间高大上了起来，哎，看我妈背着包，挺有劲儿，有劲儿，给你点赞。沈阳方向，一会儿你就到沈阳了，期待李连贵熏肉大饼吧啊！吃大饼去，吃大饼去，提起吃就有精神了。过一趟，盘锦北有的不停。咱们现在3车厢，城际500绿色的列车就要开车了。这个绿，请没有上车的旅客冲劲儿绿，时间上车。请没有上车的旅客抓紧时间上车。这就专门跑城际的了。对，像短途那咱肯定15台。这里头没啥区别。他这坐的人多呀，20趟啊。台安，我没听过这线的，第一次坐。咱们以前坐的都是沟海线啊。台安那两个小牌是台安吗？看不清，走了。咱快整，转，说那个窗户。没有。牌儿呢？这儿呢，台安。这是台安。都睡着了，这会儿坐车还睡着了。到哪儿都吃好睡好，你真是有福气的人。欢迎乘坐小黄瓜。下站哪儿？哎呦我的妈，可怕的决定！那个睡醒了就吃，要不就睡觉，要不就吃。人生没有2种选择。这个黄瓜还有梨，你看，斜着可。我们临时买到便宜机票出来的，我妈怕这些东西浪费，都给带来了，你也别吃。你爱把那梨变成冻梨。下站到哪儿啊？下站就沈阳了啊，是吧？你听说没？嘿，没听着。扬州。这小子，哎呦我的妈呀，哎呦挺好啊，挺好。你咋不让我一下呢？自个儿就吃。哎，我是给你拿一个另外。你倒是给我拿呀！哎我给我个高杆儿，边儿有去。你俩买的便宜货吧？没有，皮都没2块钱一斤。哎呀，梗了，有个土腥味儿，带洗的，廉价货。多好。我们买啥呀？这谁洗黄瓜？那泥巴肯定咬着了，这个不咋地儿了。哎呀，没事洗这不得咬一下，磨了。我不用咬啊，这儿。那边还有一块。这好像不是泥，是磨了。磨坏了，磨蹭了。那我也吃。那边还有点儿。哪呢？这你往里刮了？没有，没有。我嗑皮儿吃的。不了。我困。吃上你就不困了。
到辽中了，这都是我这辈子没来过的地方。辽中，现在想了吧？嗯，这头也不比咱那头快多少，我感觉。他为啥车票便宜了？这农村啊，他这车站这儿。地都是农村，他城市在哪儿？辽中县城没在这儿。对呀，这边也没有。辽中是属于区，他归哪沈管呢？阳一个区，沈阳的。归沈阳管啊。啊，那就怪不得。对，我可太喜欢这绿色车了。我们到沈阳了，我还坐这个蓝色的，你记着浅蓝色蓝妹妹哈。蓝妹妹。这个绿啥呀？绿乌龟啊。沈阳也凉快了。沈阳沈阳在大修，哎呦我的妈，这东西，哎，这像不像马迭尔饭店？那边是火车站，这地方就是李连贵石头大饼。几点半？9点半，咱第一个顾客啊， 9点半啊。刚开门，进去坐着呗。现在到机场要早，下午2点40的飞机。那咱问问开业没？还没开业呢。写着9点半开。 9点半开门。开始营业了吗？营业了。啊，营业了，进来吧。来进去啊。啊。看，冲！回锅饼，这个咱没吃过，这个是正常的，4块钱一个。嗯，回锅饼也是夹好的，看没？这都是夹好的。你得喝9点半吧。雪花啤酒啊。这个香薰五花肉，小份15，中份28，大份48。这边还有做别的菜，看，大鱼、干煸锅包肉4串，干煸鸡翅。对，慢慢吃，吃完中午吧。带凉皮，这凉皮吃。吃回哈。皮冻26块钱，来份皮冻当凉菜吃啊。啥都有。这个有点鲁菜那感觉，山东菜的老头茄子，这跟哈尔滨的口味差不多是吧？这是东北味儿。这皮冻挺好，皮冻瞬间吸引了我的注意力。我的肘花来了，哇，这味儿好香啊！肘子，这肘子去了骨头切的。这味儿，熏酱的味儿。没人儿，10点钟吃早饭，咱这早饭还是中午饭？反正我早饭没吃。是吧？对肉啊。你这么，太好闻了。这香不是香？这皮冻咱能吃到吗？这菜量真是惊人的，最不点1张饼，饼真是不敢多点。这个皮都是稠来的。咱东北就是以量大著称。还有蒜酱。好久没吃皮冻了，这皮冻整挺干净。它必须有蒜酱，这玩意儿哪有甜蛋儿？蒜酱。哎，你这个肉也可以蘸那个吃，哎呀，你不用非得夹到对饼。酸酱没烧。啊，这味儿好香我也。蘸一个。来一大块。瞅着也挺诱人。哎呀，咱忘了点那个什么了，那个小葱那玩意儿。啊，小葱蘸酱。差点忘了灵魂，小葱小酱，他那是单点的。没点呢。啊，给我点一个，我现在点。我把灵魂点好了，咱仨点2份。皮冻行。我只吃一点点葱，我只想切点味儿，切点灵魂的味儿。我小时候记得我爸最爱吃这个菜哈，好多年没吃这个菜了。它不是猪头膏，它就是皮冻，肉皮熬的。青皮豆。好吃吧？好。你这底下还有一张饼，那个底下那个饼是4块钱，上面那个是12块钱，它里头有肉馅儿，看着没？你抠一下，看看里头有肉馅儿。啊，这里一包呢。一包肉呢。看。对对对。啊，对，就是这样的。哎啊呦，肉夹肉。哎，幸亏咱没点那个肉，那个肉应该是和它经典的一样，和这个不一样。这个肘花，这个是，哎，这肘花刚才我说多少是38，这肘花是38，这皮冻是26，这个是36，萝卜丝儿大虾汤，这个小酱酱是1块钱，传说中的面酱小葱。面酱。面酱有。这顿一共是，还有啤酒是10块钱，捞雪花精装，一共是128块钱。我空嘴吃一个，啥也不蘸吃。这早开门有道理哈。它就是营业时间。好劲道。这个得蘸点，它没有咸淡味儿。吃点蒜酱好吃。
这玩意儿必须配蒜酱。这里边凉手的劲道的，是它这个皮冻会，这肉有点硬，皮冻就是特别紧实。皮冻26，你这整的挺干净，你爱吃不？哎，这皮冻我还嫌咱吃不了，真能吃了，真能吃了。下去1/3了。萝卜汤，我好喜欢吃萝卜汤。萝卜喝汤。热。来一大饼。哇，饼好热！就这个现烙的油饼。对。这饼可脆了。后厨跟人剁肉呢。酥脆。能听我嚼的声吗？不给我这里加点小葱。对，这个你带点佐料。再来点，灵魂往上放。哎呦，挺猛的。这灵魂汤，猪，拿。是吧？酥脆，肉不咸，那肉全得靠这种调料，没有这调料一点咸淡味儿没有。就这饼烙的太脆了。裹了一下，我干啥呀？那汤萝卜让它下去要煮一下，哎，萝卜熟的，对，也还有粉儿呢。哎呦我，萝卜粉，就你整那大粗粉儿。对，谁吃？啊，就加，我爸让他干啥偏不干啥。这成本来，就是加，回来汤，这个高汤，那你汤，但那个冻是啥玩意儿啊？蒸的，这个白的是啥呀？拧的呗，这块儿不是肉皮吗？这个透明的是啥呀？粉儿啊，它还搁啥东西啊？胶体，就是肉皮分泌出来的胶体。对，这个太好吃，没想到皮冻超过这肉的这个感觉。它这个不腻人，凉手的。再配个老雪花完美。这个就是圆饼，夹块肉，咱夹点这个酱，经典吃法。这能抠开。肯定的，一层一层的嘛。看我爸给你指教的。吃了。哎，那形正好哈。呀，这热乎的。刚做的嘛。你说烙的挺快呢，给我妈来一片。哎呦我，我妈等现成。这老家快。咋的？有意见呢？人爱吃这酱味儿。我这，这个行。对。饼卷肉。饼卷肉。西红柿饼，哎，像不像西安肉夹馍？西安肉夹馍啥味儿来着？我西安肉夹馍我觉得没有这个好吃，这个饼更好吃。饼更好吃。西安肉夹馍就像馒头夹块肉，对，好像还是凉馒头。这油饼，对，它这是现烙的油饼，特香。这家伙咱太厉害了，都吃了，我妈还在整那个汤。